凤英暂且还未发现钥匙的事，无论如何，这个钥匙已被我开了图案。即便凤英拿到了钥匙，也无法进入灵川。可孩子怎么办？眼下伤能骗过一时，可即便能顺利出生，也不一定能平安离开我。 姑姑，都怪阿庆害您被父亲软禁，阿庆特来请罪。陛下，使不得，这事与你无关。我娘亲生下我就离世了，整个宫里，姑姑是待我最好的。花娥来了。这个花娥仗着父亲宠幸，整日嚣张跋扈。陛下，你快走，被他看见就跑了啊！快。 我不是说了，没事别来暗慕。你又来做什么？公主一天天的倒是心情还不错，还有闲情雅致作画呢。公主腹中的孩子还不到8个月吧？可惜了呀。可惜什么？可惜这孩子。 可能生下来就见不到他的父亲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贺怜惜，他进宫找你来了。你说什么？阿信他在哪里？临川少主远道而来，宫中自然是要设宴款待呀。怎么不见吴九将军？阿渊为何也还未出现？ 就是不知道，他这段晚宴之后会被切成几块呢？不过，我一定把他的心挖出来，送给公主。你干什么？ 你生吧，生好我就带你过去，希望你有你的孩子，能够见他最后一面。在下是吴九将军的部下，听将军提起少主对永昭有恩，特来敬少主一杯。 将军可还好？将军他阵亡了。什么？这杯敬将军。啊！ 少主贺怜惜啊！你是何人？哦，我忘了，我非常了解你。
就是你把姐给的夜莺粉，可以让人昏睡假死过去。你若现在好好活着，娘亲就真的没有办法了。你别害怕，你要相信。 陛下可否答应我一件事？我的孩子出生之后，无论是生还是死，都帮我带到一间医馆，找到一个叫石英的姑娘，帮我把孩子交给她。嗯，阿庆一定帮助果果保护好你的孩子。 方胤这般狡诈狠毒，我必须逼他更狠，才能帮你和孩子两全。如今下来，当初嫁入阴城，便是个错误的开始。我现在只剩一个办法能救，希望你能带着我们的孩子。 我可以告诉你怎么进入灵川。你把他给我，你要他的尸体啊！我的孩子早产，一出生就死了，范成和妍希也活不了了，我也无法苟活，不如。
家三口死在一起吗？嗯。给我孩子，给我。喝盐水。夫妻一场，我送他个痛快。我听说你在临川甚是愉悦，你就这么跟我做交易了？那临川那些族人，你不在意了？我是永昭公主，临川族人死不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好，你想吧。今日凌川的钥匙就在这原来是这样，我们真的流着一样的血，你不择手段起来，比我还要疯。还等什么？他是我的，还不快把他松开！Thank you.
用尽全力来终结这场永昭的灵川的犯罪。唯有献出我今生的躯壳，来求一次奇迹。少主莫急，医官上午又来瞧过了，说少夫人身体无恙，只是虚了些，可毕竟受了撞击，许是惊吓到了才迟迟不醒。树云的医官到底会不会看病？两日不醒，将受到撞击之后身子虚，实在不行的话，皮桑，你去找一些江湖郎中过来。是。